那你要擦一下鼻涕了。太多保龄球了吧？噔噔噔噔噔，你要跟他一起睡觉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呀！噔噔噔噔噔。噔噔噔噔噔噔噔。那是蓝色的。好像箭头啊。你要倒退打吗？从你的屁股后面这样打到，要这样子吗？这样，嘿，这样可以打全倒吗？对呀，看你呀，哇，怎么是从那里面？